们隔了五年之后，我们再次请到了我们的林子龙，为我们再来演唱《童话》。电池在闪哎！快点！那很久，我开始慌了，是不是我做错什么？好了，你马上来旁边。因为他就这首歌，那情境之内不能自拔。快点继续。我死了，够分，这够分有点强哎。再给松点吧，大哥，真的吗？医生，然后卡卡我上去。那这够分了，时刻。我上去啊，给我点一嘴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笑，好笑，到底好笑。他对我说，童话里都是冰冷的光。哎，有点走歪哦。快点，继续啊！说爱我以后，我的天空星星都亮了。Come on, come on, come on！ 我愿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，敞开双手，变成伴手。要相信，相信我们会。冷静的观众，冷静的观众，哎，最后一句，最后一句，我们的。